生日蛋糕美味香甜，制作过程却不轻松。一台机器来助阵，它能否圆满完成任务？终极对决，面对经验丰富的人工师傅，它能否脱颖而出？敬请收看《我爱发明》，旋转吧，蛋糕！燎原如也提示您，精彩继续。生日蛋糕美味香甜，制作过程却不轻松。一台机器来助阵，它能否圆满完成任务？终极对决，面对经验丰富的人工师傅，它能否脱颖而出？敬请收看《我爱发明》，旋转吧，蛋糕！朋友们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爱发明，我是主持人丁希。今天做客我们演播室的科学顾问呢，是来自于东高地青少年科技馆的华伟老师。华老师你好。你好。华老师，我特别想问问你哈，你小时候的理想是什么？我的理想可多了。您要说眼前嘛，我特别想做厨师，因为特别喜欢吃好吃的。哦，我就觉得厨师做出来的都是好吃的。嗯，这个我小时候跟你也有点像哈，但是我比较具体。我小时候想做蛋糕师，嗯，就是我小时候吧，老是趴在橱窗那里啊，看这个蛋糕师傅做蛋糕，哎，我觉得可神奇了。你看这个蛋糕坯子上哈，然后给它抹上奶油啊，再用这个模子呀，给它画上一圈一圈的花啊，最重要的是最后，你看我们还可以做各种各样的造型，写各种各样字哈，这个感觉让我觉得特别的奇妙，我就想当一个蛋糕师。嗯，蛋糕师不错，我觉得我也想当了。这个做蛋糕啊，那可是需要一定的技巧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跟随记者的镜头一起去看看蛋糕究竟是怎么做出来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央电视台我爱发明栏目的记者马清文，现在我位于厦门市的一家蛋糕房。说起生日蛋糕啊，相信大家都并不陌生，但是它是怎样制作出来的呢？今天我就带着大家一起来实地了解一下。师傅你好。哎，您好师傅，您这个是在做蛋糕是吗？是的是的。啊，我看您这个是哪个步骤啊？现在是在抹胚。我看您这个抹的还挺均匀的，这手法还挺快的。我毕竟也是有多年的经验的，做了十来年了。小伙子看着挺年轻，却已经是有十年经验的老师傅了。他手法纯熟，严谨细心，将手里的蛋糕坯子一遍一遍反复修整。看有些小气泡啊，抹的不是很均匀，不是很精致的地方，再给它抹一遍。啊，这个是一个什么呀？这个是一个多牙的那个裱花嘴。裱花嘴啊、哦，咱们等于说那一个花是从这里面挤出去的。是是的，它这个它有专门各种各样的这种花嘴，造型是不一样，挤出的花也是会不一样的。现在，蛋糕的制作进入了最后一道工序。裱花，蛋糕师傅告诉记者，裱花的工具和手法多达上百种，能够满足不同人群的喜好和需求。另外，蛋糕表面还可以用不同的食材进行点缀，使整体颜色更加鲜艳，更加美观。这个是我们那种红米红曲，我们那个专业的术语是叫红丝绒。哦，红丝绒是吗？对对，红丝绒蛋糕。使用红曲粉来进行装饰，不仅增加了蛋糕的美感，还能起到消食、降低胆固醇的作用，可以说是蛋糕的绝佳搭档。一番精心装饰过后，生日蛋糕就制作完成了，看起来简洁精致，落落大方。那您觉得就是咱们整个蛋糕制作的过程中啊，就是哪个步骤是比较困难的？抹胚是最困难的，不能边抹边停顿，都是要一次性很均匀的抹过去。这是为什么呢？这个它这个整体才会看上去像我们这款简单的蛋糕，边上没有做任何装饰的，才不会看到那种停顿有一条的那种痕迹。哦，那像咱们这个的话，就是没有一个机器去完成，因为我觉得裱花可能是每一个蛋糕是不一样，但我觉得像它这个的话，应该是一个比较规范化的一个东西。是。它没有一个像机器这样
就很快去代替人工了。对，目前是还没有。生日蛋糕好看又好吃，背后的制作过程却十分辛苦。那么到底能不能找到一台机器来代替人工呢？记者开始在网上搜索，终于一则关于发明蛋糕成型机的信息出现在屏幕上。究竟是怎样的一项发明呢？发明人刘家强，发明项目生日蛋糕抹坯机。你好刘师傅。哎，你好。听说您是研发了一台做蛋糕坯子的机器，是这一台吗？啊，是的是的。啊，我看这个外形不是很大，它这个是怎么制作的蛋糕坯子的呀？你看这是一个入料口。入料口。那我们的鲜奶油入到这个入料口里面，然后通过这个泵，然后呢把这个奶油呢通过这个管输送到这个刀模，这边有一个电机，然后旋转，我们的蛋糕坯子呢就放在这上面，然后均匀的涂抹完以后，然后给它刮平，这样呢抹蛋糕坯子的这个动作就完成了，就可以抹好。刘家强发明的生日蛋糕抹坯机，由料斗、输送管、泵体、转盘和刀模组成。工作时通过泵体将奶油输送到涂料口，再由电机驱动使蛋糕跟随转盘旋转，这样奶油可以均匀地涂抹在蛋糕表面，短时间内完成抹坯的工作。最后出料口旁的刮片将奶油刮平，起到修整的作用。有时候越是看似简单的工作做起来越不容易，有过体验的记者深知，抹蛋糕坯子看似简单，但想达到标准却十分困难。那么刘师傅的机器能够胜任这项工作吗？这是一个八寸的蛋糕。对，是的。哦。机器启动，转盘快速地旋转起来。20秒不到，一个八寸的生日蛋糕就涂抹完成了。哦，这个就做好了是吗？是的。哎，我觉得您这个真的挺快的，因为我之前就是这个看人手工，就手工师傅做这个的话得将近1分多钟，我看您刚才这个转了十几转，应该也就是几十秒吧，这速度还挺快的。是的是的。那您这个现在有什么打算呢？我想带去给我师傅看一下。您师傅是为什么给他看的？那个我师傅他是做了手工蛋糕做了很多年，然后呢他也是带我入这一行的一位大哥。当时我在做这个机器的时候呢，他不是很支持我，那所以呢我想给他看一下，也想给他减轻一些压力啊，证明呢机器呢会比人工好一些，就这样子。就等于说他之前是不太支持您做这机器。是。他为什么不支持您做这机器呢？他认为呢我们机器呢替代不了手工，手工做的东西这机器做不好，是这意思是吗？是的。那您是打算给他看一看？是。刘家强口中的那位带自己入行的师傅究竟是谁呢？他能不能认可这台机器呢？记者带着好奇心跟随发明人来到了那位师傅的蛋糕店。哎，大哥。哎，怎么了？上次跟您说的那个抹坯机子啊，我说我们这次做好了，然后呢给您带过来那个看一看，试一试。不是，你这机器行不行啊？这个行不行？我们试一下呗，行不行？好吧，试一下吧。好，好。你觉得你几秒能磨好呢？大概十几秒。十几秒啊？15秒左右吧。你试试看吧。哎，好的，那我们就试一下。究竟机器能不能在15秒之内磨好一个8寸的蛋糕呢？大家都十分好奇，纷纷停下手中的工作跑来观看。可不知怎么回事，当着这么多人，机器竟然闹起了脾气。这是怎么了？但是不出奶油呢？这个这个就是可能是
这个奶油啊，就是说，哎，我们这个泵可能选型选的不好，然后它不是很稳定。不稳定。对，它刚才我们试的时候挺好，现在它就不出了。不行，我先停一下。那你用十几秒。哎哎。这哪行？不行是吧？你觉得？因为我们刚才试的时候还可以，它那个奶油还是可以走的。我觉得真的不行，我觉得你就别浪费时间了，还是回来跟我吧。你又不是专业人员，设计研发的那种，是吧？这能调好吗，刘师傅？可以。可以调好，您再试一下。看着机器突然出状况，刘师傅有些着急了。他没想到机器会这样不稳定，更没想会在这样的关键时刻掉链子。现场的气氛有些尴尬，大家都为他捏了一把汗。来来回回调试了几次，奶油却还是迟迟出不来。你怎么上手手动了？我是调节那个高度的，就是。别说十五秒了，十五分钟都快过去了，蛋糕表面还留有大片空白，更别提均匀平整了。站在一边观看的师傅默默地摇了摇头，就连刘家强自己也对机器失去了信心。他为什么不喝奶油呢？然后可能那个泵坏掉了吧，那个泵，那我现在应该不稳定啊。稳定性有点差，刚刚还好好的，这一会儿他就，你看您刚才也反复的也修了，试了好几回，他也没有成功的那个。是是，哎，这那现在还能调吗？这个现在可能就调不掉了。阿强，你这个机器别再搞了，我看你还是回来跟我做蛋糕吧。我们回去我再拆一个那个看一看，试一试，看一下到底是什么原因。你看着办法，测试好了再回来找我。那咱们要不就回去再试一下，再拆一下，然后改一改，看看有没有什么改进的空间。行，哎，那这次我回去看一下到底问题出在哪里。然后这次确实不好意思。行，那咱拉走吧。意想不到的失败让刘家强感到沮丧。他究竟为什么一定要研发这样一台机器？又为什么一定要得到师傅的认可呢？研发的背后究竟有着怎样的故事？原来十年前的刘家强还是个没有生活目标、找不到前进方向的小伙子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他结识了闽南蛋糕行业很有名气的叶善秋师傅。叶师傅从业多年，创意蛋糕堪称一绝。他发现刘家强很有天分，便收为学徒。六年时间，刘家强从小学徒迅速成长为一名可以独当一面的蛋糕师傅，并且帮助叶师傅掌管一家门店。然而这个时候，他却开始有了自己的想法。突然有一天，他跟我说，他想去做他自己喜欢做的事情，就是机器这一块。我觉得很不靠谱的一件事。我说这种东西我们是用心在做，它有灵魂、有艺术、它有生命的东西，机器怎么可以替代人工呢？他说现在人工成本又太高，他还是想去做他自己喜欢的事情，他工资什么都可以不想要。你这样子的话，我真的是很反对的。叶师傅坚持认为蛋糕是有灵魂的，任何步骤都不能依靠机器来完成。刘家强却有着自己的想法。像我们每逢节假日的时候，订单就特别多，那时候就是人手不够，大家都需要加班加点，有时候甚至要做到二十几个小时，更严重的时候有时候要加班，就是连续工作三十几个小时才能把这个订单生产完成。所以我就想说，有这样一部机器，虽然不能从头到尾的把这个蛋糕独立制作完成，但是它最少能减少一部分工人的一个劳动强度。生日蛋糕的大量生产确实给师傅们带来了不小的压力，如果能够在基础环节上降低劳动强度，就可以给蛋糕师傅们留有更多创作的时间和空间。
从这个角度上来讲，刘家强坚信自己的想法与叶师傅的坚持并不矛盾，只要机器做得好，他总有一天会接受。于是抱着这个信念，刘家强开始对机器进行改进。他将蛋糕机拆开检查，发现机器本身并不存在设计上的毛病，之前出现的奶油输送问题主要是由于泵体动力不足导致的。重新调整后，刘家强再一次带着机器来到了叶师傅的蛋糕店。这一次他能够成功吗？哎，大哥。哎，不是，你怎么把机器又拉回来？那个上次那个我们查到是那个泵的事儿，然后这次呢想那个也改进了，想来您这边呢再试一下。那个泵啊，我们换了一个更新型的泵，更稳定，我们又加了一个电控系统，我还想着就是说来您这边试一下。好，行，那我们就试一下。哎，行，好，谢谢大哥。那咱们一会儿就试一下，然后我也掐个时间，咱们看看咱们抹一个这个蛋糕坯子需要多长时间。哎，行。好嘞，行，大家试一下。哎，好。已经是第二次在叶师傅面前进行展示了，这回机器能够稳定发挥吗？我觉得可以了。可以了是吗？咱们那个机器都调试好了吗？应该是调试好了。都可以了是吧？是的，是的。行，那咱们就3、2、1，开始。机器开动，奶油迅速地涂抹在蛋糕表面，十分流畅，看样子是不会出现上次的问题了。那么它的速度究竟有多快呢？涂抹的效果能不能得到叶师傅的认可呢？可以的是吗？是可以的。好，我看一下时间，咱们现在是16秒93，您觉得怎么样，师傅？我觉得，您看，我先看一下它这个蛋糕嘛，先把它停下来吧，我看一下嘛啊，平整度、光滑度，我觉得还不错。还可以是吗？对对，还不错。这个我看能跟我的几个小徒弟比一下嘛，看看时间。可以啊，好啊，可以是吗？咱试一下吧。行，那咱就跟人工比一比。行，看一看它这个跟人工比这个效率怎么样。行吧。行，那就试试看，马上。蛋糕涂抹的效果得到了叶师傅的认可，刘家强心里别提多高兴了。在他看来，机器要打败两名学徒绝对是小菜一碟，对于这场较量他信心满满。比赛即将开始，由于场地有限，为了明确区分双方的比赛成果，我们将奶油调制成了不同的颜色，其中粉色代表机器队，蓝色代表人队。好，那咱们现在都已经准备好了哈。今天站在我右手边是咱们刘师傅这个机器队，然后站在我左手边是咱们叶师傅这人工队，然后今天这两位师傅都是您的徒弟是吗？对对对，没错，都是。您好，您做这个行业多长时间了？3年。三年了是吧？您呢？我做了6年了。6年了，那咱们这个算是老手了吗？对对对，都算师傅级了，已经算师傅级了是吧？可以出师了是吗？好，那这个也算是您的这个师弟师妹，您觉得怎么样？机器打他们，你觉得这个能赢吗？有信心吗？我还是挺有信心的。行，那今天咱们就在这儿进行一场这个磨蛋糕坯子的比赛，咱们人工队跟机器队各有这个6寸蛋糕和8寸蛋糕各3个，咱看哪边速度快且质量好，哪边获胜，成吗？行，还是想试一下看看谁比较厉害。行，那您这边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您这边呢？准备好了。好嘞，咱3、2、1，开始。随着记者一声令下，人工队的两名师傅迅速地找到了自己的工位，熟练地做起了准备工作。记者发现，他们用剪刀将蛋糕的边缘纷纷剪掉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剪掉这个边，为了方便我们抹台的时候收边的时候会容易露出来。就是为了一个完整度是吗？对对对，那个奶油不用太厚，也不会容易露出来。原来在手工涂抹的过程中，蛋糕的边角由于凸起会出现奶油薄厚不均，
甚至是露白的问题。抹蛋糕坯子看着简单，里边的学问还真是不少。两位师傅虽然年轻，但一举一动处处显示出了他们的专业性和对工作的认真程度。现在我们再看一看机器那边的情况。刘师傅不慌不忙地打开机器，一副淡定从容的样子，看来是心中有数。可没过多久，记者就发现蛋糕在转盘上已经持续旋转了几分钟，奶油却迟迟没有出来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应该是不行，管没接好，管子没接好是吗？刘师傅出师不利，比赛才刚开始，机器就不听使唤，真的只是管子的问题吗？一想到上次测试机器不出奶油的情况，大家都有些替他着急。这时人工队已经完成了剪边工作，开始涂抹，动作麻利，不断提速。这不会出不来吧？这个调一下就好，调一下就好，应该没问题吧。没有，没，这个就是刚才接口没接好，然后它奶油量不够。接口没接口，然后奶油量没下来，是这个？对，是。那您得重新接一下，是吧？是。匆匆忙忙接好管子，奶油总算是出来了。蛋糕涂抹的效果不错，薄厚均匀，边缘光滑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细心的记者又发现了另外一个问题。中间也都空了一块儿。这是磨头的位置没有调好。位置没调好呀？对。那怎么办呀？这空了一块不行吧？这不行，这个。不行。对。这可以把水果就可以遮挡住。那要磨的话，肯定要跟我人工磨出来差不多才行啊，是吧？那咱得调一下，对。调一下。你这得调一下。比赛本着公平公正的原则，想要蒙混过关可不行，都是自己叔父大意惹的祸，刘家强只得将磨头拧开，重新定位。要知道在比赛过程中时间最宝贵，尤其是抹蛋糕坯子，耗时短，比的就是个速度，一分一秒都可能决定胜负。用大把的时间来调试机器，可真是让人着急。终于机器调试完成，然而此时的人工队已经远远超过了他。但是您得加油了，您看咱这两位师傅手都挺快的，现在已经比你快了不少了。好的好的，加油啊。哎，好。机器奋起直追，速度一上来，人工队的优势逐渐消失。很快机器这边的八寸蛋糕就全部完成了，两位师傅不得不加快速度，一边观战的叶师傅也有些着急，不断地给予指导。比赛过半，由于不能够自动调整，机器在涂抹六寸蛋糕之前需要手工更换转盘和刀模，这个动作又一次耽误了时间，拖慢了刘师傅的比赛进度。短短几分钟，人工队再一次超过了他。看到机器如此麻烦，叶师傅也没了信心。就速度各方面还差一点。觉得他这个好像稳定性上还有点。稳定性，对，这些都不够，还差一点。我听他好像抱不大希望。没什么希望。对对对。再看看人工队的两位师傅，他们似乎已经胜券在握了。师傅，看您手很快啊。还好吧，还好，多年经验了。对，今天发挥的觉得怎么样？应该可以赢的，有把握。对对。那您看他的机器，觉得机器怎么样？机器做的就相对会比较粗糙，它毕竟都是固定的嘛。对，你觉得他那个做出来这个效果可能不如您是吧？是。怎么样，您觉得您今天发挥的怎么样？能赢得了机器吗？我有信心。
赛接近尾声，机器似乎又遇见了麻烦。刘师傅连续调试了几次，可转盘上的六寸蛋糕依旧没有涂抹均匀，边缘留下了大片空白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这个我认为是这个电机啊，它这个就这个转速的电机，它不能调整它的速度，嗯，所以说它在涂抹的当中，它可能转速太快，让造成一个涂抹的一个不均匀。哦，我看它那个不只是不均匀，而且有一块是根本都没有抹上。啊，那它这个漏台的话是没事，那我们是可以通过调整它的那个调整它的高度来解决。比赛还没结束，刘师傅绝不放弃。可调来调去，机器还是达不到预期的效果。这时，人工队已经完成了任务，纷纷跑来围观。十分钟过去了，蛋糕上依旧留有大片空白，刘师傅也无计可施了。他承认，这台机器在设计上依旧存在问题，还不能够适应各种尺寸的蛋糕，需要继续进行改进。那咱们今天这个比赛这个就进行不下去了。那您看咱们现在人工队这一二三四五六个蛋糕已经全部做好了，叶师傅您看看这个人工队的这个质量。看人工的做的平整光滑度都很不错啊，那机器的还很多还没完成，做的还是比手工差多了。嗯，就说咱们现在今天呢就是人工赢了。对对，是吧？那刘师傅您看今天您这个蛋糕还差三个，咱们三个八寸的做好了，三个六寸的都还没有动。嗯，要不然那个这个机器我先拉过去，然后我们找一找原因所在吧。嗯嗯，先去改动改动，因为您这不可能咱做蛋糕是吧？八寸的、十寸、十二寸的，可能什么规格的都有。我看真的是不行，我看哈、哦、还是回来跟我做蛋糕吧，不然把机器赶紧拉走，多浪费大家时间。这台机器还是挺奇怪的哈，在比赛的时候我们看到它抹八寸的这个蛋糕是可以的，但是抹六寸的反而不行了。那么这个问题究竟出现在什么地方呢？嗯，它的这个问题呢，实际上是它的一个整体配合的问题。但是它这个整体到底是指的哪些细节呢？我们可以简单给它讲一下。我呢这有一个纸杯子，我为什么把它给上下分了一半呢？实际上我们可以想象一下，这两个蛋糕坯子它有什么不一样，一个六寸一个八寸，那实际上是它的这个直径不一样，说白了就是大小。嗯，我们可以想一下，如果我现在有一个杯子，那我们可以直接很直观的看到，就是上边的它的这个周长比较小，嗯，它下边这个周长比较大。也就是说上半段咱们代表的是六寸的，对，下半段咱们代表的是八寸的，对。嗯，然后呢，那我们就进而想到另外一个问题，它在它的这个工作台上进行一个旋转，我如果同样的速度转一圈，如果我把它给裁开之后，我们会想到上边的这个其实这一圈会比较短，下面这一圈比较长、哦、就上面会抹多了。对，同样的时间里它的这个喷口出的这个奶油量是一样多的，那么一定就是上面分的比较多、嗯、下面的分的比较少。嗯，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配合。嗯，就像我现在这一个刀上边呢，它有一块我们可以当它是黄油了，我们可以看我这有一个深颜色的板儿，我们现在把它如果是并不均分，这边小这边大，假设把很多的这个黄油抹在这个位置上，如果我再多一半的这个位置，我们这样反复进行一个涂抹，多余的我们用这个刀把它给刮掉，那我们看这个机器实际上就是模仿我手这个动作，它就比较均匀了。嗯，但是我们可以再继续想到，我把它给刮干净，如果我在它的这个小一半的这个地方去抹，那它一定就会变得特别厚。嗯，但是我们也可以想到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它多余的会被它的这个刮刀给刮掉，运行一段时间之后，我的这个刮刀上面就会积攒很多这个富裕下来的这个奶油。嗯，那我这个刮刀再刮，实际上就刮不了像原来那么平整了。嗯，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配合的问题，不一样的这个大小的蛋糕，单位时间出的这个奶油的量要不一样，而且呢，它还可以改一下它的这个工作台的旋转速度，这样的话也可以控制好它这个奶油和它这个蛋糕的配合。所以这台机器啊，我们可以让它更加的灵活一些，根据不同的这个尺寸，我们呢要不同的模式去适应它，
这样的话就可以游刃有余了。那接下来我们一起去看一看我们的发明人如何改进。机器在比赛中的表现让叶师傅大失所望，他反对刘家强再把时间和精力浪费在机器上。我是说一个家，那小孩子又要上学哈，我说你这样子生活都快维持不下去了，我说你还是回来跟我做蛋糕，工作又很高，生活又很稳定很安定。像我们公司现在很缺人嘛哈，他又做得不成功，他一直就在浪费那个时间，我觉得是很没必要这样子做了。而刘家强却没有考虑那么多，任何困难都不能阻挡他前进的步伐。我总感觉这个困难呢，我们一定有解决的办法，只要我们坚持下去努力下去，就一定能达到我们期望的效果。回到工厂，刘家强开始查找资料，要想让机器适应不同型号的蛋糕，涂料口、刀模和电控系统都得重新设计。这可不是一个小工厂，但他依旧感谢这次比赛能让自己看到机器存在的不足。反复拆装了几十次，试了一遍又一遍，终于蛋糕成型机改进完成了。这一天记者接到了刘家强的电话。刘师傅。哎，您好。你好你好。听说您之前这个机器咱们又做了一个改进是吗？是的是的。哦，那咱们之前比赛的时候就是说您出现这个转速不可调，就是说咱们不能适应各种尺寸蛋糕这问题，您解决了吗？啊，我们解决了，我们现在就是全部都通过触摸屏设定，就是我们可以提前先设定抹胚的速度，然后也可以设定整形的速度，只要我们提前输入好，把这个速度设定好，然后它就会按照我们的程序一直走下来。然后不同的尺寸呢，那我们设定的是不同的速度。您看一下，现在像这个转盘哈，我们完全可以通过。它是自动。对对对对对。那我们手动设定成15瞬转。一下就慢下来了。对对对对。我们可以设定不同的数值才能在不同的角度。哦，所以说它这个快慢和轻松的调节。是这个磨头的话，我们之前的话是要不同的尺寸，要不同的磨头嘛，那这样就很浪费现在油，也浪费大家更换磨头的一个时间。那我们现在就是这个磨头呢，它都可以从6英寸到12英寸，就是全部都可以制作。那这个怎么调节的呢？那我们就调节这个就行。这个就是它这个可以调节它这个长短啊，不同的尺寸控制它出奶油的一个长度吧。那您现在打算还要给您师傅看一下吗？因为上次比赛确实是蛮丢人的，所以说我还是挺想给他看一看的。那咱们就拿过去试一下，看看您这个花了这么多心血做出来这机器能不能得到认可。行吗？好嘞，哎。大哥，大强，哎，怎么又把破机器拉过来？哪里是破机器啊？那个我们这个机器都改了很多了。是吗？上次连6寸都磨不好，只能磨8寸。哎，上次确实是蛮丢人的。那这次呢，我们针对上次出现的问题都改了很多。现在不仅能磨6寸的了，而且呢，现在10寸的、12寸的也都可以磨了。确定，确定，真的行，那我就拿个大尺寸给你们看吧。哎，好。虽然嘴上说行，可在叶师傅心里却一点信心都没有。他知道以刘家强的脾气，不让他试一回，他是绝对不会走的，索性痛快地答应了。而刘家强却格外珍惜这次机会，认真地调试，他相信这一次一定能够让叶师傅对机器刮目相看。机器开动了，10寸蛋糕在转盘上飞快地旋转起来。对于手工师傅来说，蛋糕的尺寸越大，涂抹整平的难度越高，而机器却丝毫不受影响。很快，一个10寸的蛋糕就涂抹完成了。这个就做成了是吗？是的。这速度很快呀，师傅您看一下，检查一下质量，觉得怎么样？光滑度、平整度，觉得还不错啊。这个，那不知道你的那个弧形的能不能做？
弧形的，我认为是可以做。弧形蛋糕是一个什么概念？它有什么难度呢？就是说，一个蛋糕要把它裁形，再用手拿刮板把它给抹出一个弧形的弧度的蛋糕来嘛。它只要它手用的力度不相同，每一个抹出来都会不一样。就是很难做到标准化生产，是吗？对对对。那您这个能做那种弧形蛋糕吗？可以，那我试一下。看到机器发挥的还不错，叶师傅当场出了一个难题。弧形蛋糕对于人工师傅来说是有难度的，那么机器能够顺利完成任务吗？刘家强找来一个弧形刮片安装在机器上，由于是第一次尝试，他看起来有些紧张。您觉得这个怎么样？符合标准吗？不错，真的还行。这样好不好，师傅？那个，我想呢，跟您比一下。您是还想打算跟这个叶师傅两名小徒弟再比一下是吗？不是，我是想跟叶师傅比一下。你想跟我比？对。这是打算青出于蓝而胜于蓝是吗？没有，我是用机器跟他比。机器跟师傅，那师傅您觉得？我是觉得还是先跟我两个徒弟比比看吧。那我们试一下嘛。试一下，您这个是对您师傅下战书了，现在也是。您这个怎么样？接受这挑战吗？行，明天就试试看呗。没有想到，刘家强挑战的终极目标竟然是叶师傅。一场师徒大战即将开始，时间紧迫，叶师傅赶紧通知各位同行好友前来助阵。都说长江后浪推前浪，刘家强这一回能够挑战成功吗？比赛当天，刘家强一早就赶到现场进行准备，成败在此一举，机器要做到万无一失，绝不能在关键时刻出问题。另一边，负责布置比赛场地的叶师傅也起了个大早，正在细心地逐个检查每一个参赛蛋糕的品质。虽然嘴上不说，但看得出来，大家对于这场比赛都全力以赴。那今天咱们就在这儿进行一场比赛。叶师傅，您今天带了几个人？我带了两个徒弟过来。两个徒弟是吧？就是这两位是吗？对对对。哦，这姑娘之前咱们是没见过，您是也是叶师傅的徒弟是吧？对。您做蛋糕多长时间了？两年多。两年多了。是您一小徒弟是吗？对对对。哦，哎，那这位是？这个是我们旗舰店的一个老板。听说今天有比赛，所以要过来看一下，还请他来当一下裁判。您是今天也是看到这个机器，是想看一下机械效果？对，今天我是听咱们叶师傅说今天有这么一场比赛，有这台设备，听说是可以节省很多人工，我来看看情况怎么样，如果合适的话我想跟刘总合作一下。我非常有兴趣。那刘师傅，今天您这个比赛对您来说还是比较重要，如果您今天机器赢了，您不仅能得到咱们叶师傅的认可，您可能还能收获一笔订单啊。是的，那个谢谢。有没有点小压力？压力是有，但是我对我的机器还是蛮有信心的。有信心，觉得能赢是吧？是的。行，那今天咱们来到现场呢，也有许多我们业内的朋友，有一些我们专业做蛋糕的一些师傅，还有我们这个可能家里面做蛋糕的小能手，都是想来看一看咱们这个机器的表现，也想见证一下我们今天比赛的这个最终的结果。那我现在就宣布一下咱们这个比赛规则，咱们机器队和人工队各有8寸蛋糕20个，10寸蛋糕10个，咱们最终看哪一队先完成任务并且质量合格，哪一队获胜，好吧？好的。然后最后也请咱们您贵姓？免贵姓戴。那就最后也请我们戴老板作为本场的最终的一个裁判，可以吗？好嘞、那咱们就3、2、1开始。比赛一开始，刘家强快速地设定参数，调整机器。这么多同行看着，要是输了，那得多没面子呀。可能是因为紧张，机器的调试屡屡出现偏差，试了几次都出现了边缘露白的情况。刘师傅急得满头大汗。再看人工这边，由叶师傅带队，那气势果然不一样。
身边有老将坐镇，两位师傅心里有底，干起活来从容淡定。刘师傅可要小心喽。您是做蛋糕的师傅吗？啊，是。哦，那您做这个有多长时间了？我做这个有十几年了。十几年了？对。那您是老师傅呀。嗯，还好吧。您觉得咱们就是平时做蛋糕磨坯子这工作有难度吗？做熟练了其实还好。嗯。对，做熟练了还行吧，因为天天在做嘛，一样的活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对呀。那觉得累吗？平时？累，肯定累啊，一天做到晚，比较累。那您觉得今天他这机器要是跟咱们三位师傅比的话，能赢吗？我觉得人工应该会赢吧，机器对呀，一台机器在磨，人工三个人在磨。我觉得人工可能会赢啊，因为说熟练的师傅他也能做得蛮快的。哦，您觉得这三位师傅其实手上还是很熟练的。对对对。觉得机器今天可能有点悬。对对对。虽然支持率不高，但是刘师傅对自己的机器依旧信心满满。他相信，只要机器正常运转，反超人工就是分分钟的事儿。果然，机器调好以后速度飞快，短短几分钟就追上了人工。人工队立刻感到有些吃力，叶师傅全神贯注地盯着蛋糕，生怕出什么纰漏。人工队加油！人工队加油！加油！哎，咱们为什么要给人工队加油啊？感觉现在人工队比较慢下来了。啊，人工队机器磨比较多。现在总体速度上现在是慢于机器了，是吗？是是是。所以大家有点着急，看着是吗？啊，叫师傅们磨快点。我觉得说人工吧，刚开始蛮快的，但是现在速度好像变慢了。啊，一开始觉得他们能赢，现在觉得有点。对，应该是师傅累了还是怎么样子？有点累了，有点悬，是吧？我能不能试一下？因为我在家经常做。啊，您想来试一下？啊，对对对对，想参加咱们人工队是吗？啊，对对对。您是看着有点着急。对，特着急。那行，上一下。那行，那我得问一下，征求一下咱们双方的意见啊。好的，刘师傅，咱们这有一位美女，这个热心观众想也参与咱们人工队，可以吗？嗯，可以呀，没问题呀。没问题，那您可多一个选手，刚才三个，现在四个了。啊，没问题。啊，人家也是在家做蛋糕的能手，这不是凑数的。可以啊，试可以试一下吗？可以试一下。啊，没刚才那么肯定了。人工队来了外援，队伍进一步壮大。几位师傅也提起精神，加快了速度。双方的较量更加激烈了。分一秒的过去，比赛进入白热化，人工究竟能够反败为胜吗？机器做出来的看起来也不错，嗯，但是等一下咱们得再深入的去检验一下，检验一下均匀度啊，那个厚度这些都得再看一下，再仔细检查一下，对对对对对。那您觉得现在的话，咱们这个速度上来讲的话，您觉得现在看起来势均力敌吧？势均力敌，对，因为刚才那个不是再加了一个。又加了一个人，您对人工队现在等于说又有点信心，对对对对对，这样看起来，现在还没到最后嘛。机器可能会更胜一筹吧，因为我们机器的话，毕竟通过自动化的一些控制，那个是设定好的一些程序去控制的。人的话，可能有一些那个比较不可操作性的东西。我希望是人工队赢。您希望人工队？为什么？因为我觉得这几个师傅都很优秀啊，很优秀。其实师傅的手并不慢，只是可能照咱们机器来说有一点点那个。除了戴老板依旧保持中立态度，大家一致偏向于机器。看来人工队今天胜利的希望有些渺茫，就连他们自己也开始有些泄气了。叶师傅，怎么样？今天您觉得发挥的好吗？还行。还行。对。但是我看您这边咱们速度已经照机器慢了呀。人会累，人会累呀。对对对，机器它不会累。觉得今天赢面还大吗？我看就差不多会输给他了。差不多会输给他了。比赛接近尾声，机器能不能够获得最后的胜利呢？质量能否得到戴老板的认可呢？这边已经完成了，三十个都完成了是吗？是的，三十个。好的，那咱们比赛停吧。来，咱们比赛停吧，四位师傅，
咱们这个比赛那就结束了，您是30个都完成了是吧？是。那我现在检查一下咱们这个数量。好。好的。哎，1234567891016182026282930，30个，咱们看了是已经全都做完了。那叶师傅，您这边吧，您现在做了多少？我自己还是全部的。咱们一共全部人工队26个。26个。对对对。问一下，您做了几个？3个。3个。嗯。啊，您呢？做了9个。9个。啊，这位师傅。8个。嗯。您呢？6个。啊，那行，那现在咱们就是说，这个数量上还是机器现在是领先的，但是质量的话，咱们就得请戴老板给咱们检查一下。那咱们就看这个吧，啊，看这个，这个蛋糕主要是看它的那个光滑跟它的那个平整度，嗯，从外观上看不会比人的差，甚至还好点，好点，然后咱们再看一下这个奶油的厚度啊，这个您看很均匀，嗯，所以这个在外观上面看过来，这个蛋糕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没有问题，哎，对，就是说这个质量上是，哎，质量上在感官上没有问题。那您觉得您就是说这机器的话，我是，但是呢，因为它这个是机器搅的，搅出来再抹上去的，我想说咱们把它做成蛋糕，再去给咱们随机抽选几个来试吃一下看看，看看口感上面有没有什么问题，这样我才能最终呢来决定这个事情。那您这可以吗？咱们就拿您做这个蛋糕，咱们做一个完整的，咱们给别人去尝一下。嗯，好的，没问题是吧？没问题。为了更好的检验机器的性能，我们来到了附近的一家蛋糕店。看到这里有免费的试吃活动，店里的顾客纷纷围了上来。一番品尝过后，大家会给出怎样的评价呢？这款蛋糕口感不错，口感不错啊，您觉得它这个奶油的口感怎么样？奶油比较细腻，它比那个平常的蛋糕吃起来没有那么的甜，还比较的吃起来不会那么快就腻了，还不错，就是吃起来细细滑滑的，然后色泽也很好看，就是很甜很香。那觉得跟咱平时买的有什么区别吗？我觉得买都因为都差不多。我原以为这个机器哦会把它性状会改变，结果我吃完之后发现跟新鲜的一样，没有任何差别，所以这个蛋糕完全可以在我们门店来销售。刚才您也看到这些顾客都完全可以接受，啊，行，那您是不是现在也可以履行您的那个承诺了呀？行吧，刘总，等一下我们把那个合同给签一下。谢谢谢谢。刘家强发明的蛋糕抹坯机能够辅助人工快速完成抹坯和整形的工作，操作简单，适应性强，实际检验后效率和质量都得到了专业师傅的一致认可。发明人发明这个蛋糕抹坯机啊，第一我们看到它结构比较紧凑，能够实现蛋糕的全自动的奶油抹平，这点值得肯定。第二个，抹平的质量比较均匀，和人工的相当。第三个，它能够适应不同大小的蛋糕，而且呢蛋糕抹出的奶油量厚度可调，均匀一致，这些都值得肯定。如果要提点改进意见的话呢，我想第一就是处理过程中注意一下奶油的保护，不要让奶油在加工过程中受到一些污染，这点要千万要注意。第二点，也希望它的效率能够再提高一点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了。我们的联络方式就在屏幕的下方，您可以登录我爱发明的官方网站或者是新浪微博。好，再一次感谢我们的科学顾问华伟老师，也谢谢电视机前的您收看我们的节目。欢迎您继续锁定科教频道其他精彩节目，我是丁西，下期再见。留言容易提示您，精彩继续。由于气压太大，抛出去的绳索很容易偏离方向。面对一次次失败，发明人该何去何从？难道真研发不出来一台合格的抛投器了吗？敬请收看《我爱发明》，精准抛投。危急情况下，救援争分夺秒。传统的抛投器需要用肉眼去瞄准，抛射精度不高，且抛射距离也不可控。又会有什么样的机器能够实现精准抛投呢？由于救援现场复杂多变，被困者随时会有生命危险。面对一次次的失利，机器最终能否抛投成功，实现被困者的安全转移呢？敬请收看《我爱发明》，精准抛投。